明亮宽敞的画廊空间挂着一幅幅特色鲜明的画作，让人不禁停留驻足观赏。这是位在盐城区的一间艺术画廊近期推出了越南当代艺术联展。而越南过去因为受到法国的殖民，在艺术的历史发展上有着相当卓越亮眼的表现与成绩。越南的艺术的成熟度事实上当时是让我非常的惊艳，主要是因为越南曾经被法国殖民将近100年的时间，那100年的期间，他在法国设立，在河内设立了海外的第一所海外美术学校，他们学生接触到的那种跟环境是不一样的，而且学校也鼓励他们除了绘画的技巧以外，构图啦技巧、绘画的理论，他们非常鼓励学生自己发展出自己独特的一个风格啊，包含美彩。其中这幅以黑色为主体色彩，在于亮橘色为背景的人像作品，摆在入口处，让人一进门就相当惊艳。因为它这张作品其实非常的有非常强而有力，所以我们把它放在入口处的位置，让它第一眼就会射手，哇，就是很震撼的感觉。这个一定要亲临现场。而在画廊的二楼也展出了创作难度相当高的漆画，因为材料取得困难，创作方式繁复，因此在台湾可以说是相当少见。事实上他的绘画的过程是非常繁琐的，他除了要有美术的基础以外，绘画的基础，他还要有工艺的基础。他在一张画板上，在绘画的过程，他必须先要有逻辑要很强，他层层堆叠之后，他要磨，要有一个剪法，剪法剪出他要的这个肌理感，所以漆画的那种美感是所有美材没有办法比拟的。这里的每幅作品近看都可以观察到艺术家的每个用心细节，而远看亦能感受到画作的宏伟壮观。欢迎民众利用假日亲身走访，来趟享受艺术的感官飨宴。记者张世明、潘文玉高雄报道。